投资朋友，欢迎收看财经号角。今天来跟大家追踪，随着美国股市财报季来到尾声，从实体 EPS 而言，的确二季度标普500指数的 EPS 年增率相对去年而言还是进入到负增长，但是市场预估这个拐点即将发生哦，第三季就会进入到全面性的 EPS 获利年增长。那换句话说，标普500的财报衰退基本上在今年二季度已经正式结束了，股价当然它会提前基本面啊3到9个月提前进行开跑，所以去年十月份基本上就是在反映当前在今年二季度到三季度整体财报的拐点。那我们现在事实上要证明的一件事情是，衰退到底是什么？毕竟财报衰退结束并不代表总衰退已经结束，原因是因为我们讲的衰退有讲的是财报面的获利负增长，有讲的是实体消费面的获利负增长。那消费衰退到底来临了没有呢？老实说，从最近所公布美国二季度的 GDP 季增幅来看的话，还有 2.4%， 消费衰退目前为止也还没有发生，那财报衰退则是已经结束了，所以下半年开始进入到一个轻度衰退或者软着陆的机会几率反而是越来越高。这段时间股市有一个均值回调，在利多进出之后，感觉回调是一个正常的迹象。我们真正观察的要点反而是在债券殖利率大幅上行的状态底下，债券的承压又再度的发酵，加上这一次会议又针对美国债券评级的 AAA 下调一个 A 来到 AA，对于美国债务的冲击影响会不会持续的扩大，进而衍生出新的流动性。所以我们今天从债券，从整体债务平等的调降聊到财报衰退的结束，再从财报衰退结束来预判下半年消费衰退是否会来袭。首先我们必须承认一件事情，这一次会议针对美国债务平等的调降，它表面上是针对美国政府治理能力的不足，但事实上美国债务本身在利息支出的庞大压力就足以对于财政部的还债能力有所质疑了。我们先来观察一项数据，这张图表呢是美国债务的扩张幅度，在1969年，当时美国总债务仅仅只有1.5兆，1997年过了20年，已经增加到21兆，也就是短短的20年，美国债务增加了20兆。可是呢，后续增加的幅度反而是越来越快。2018年到2023年，过去5年之间，才5年就增加了20兆美元左右的债务，所以整体增幅是越来越快。美国债务的上行速度已经并不是单纯的缓步的斜率上行，而是高强度、高速率的上行。我们可以观察到，这是当前美国债务不断膨胀的迹象。好，那回过头来看，又不是美国债务在扩增，台湾的债务也在扩增，中国的债务也在扩增，全球债务都在扩增。那你要调降，就全球债务评级一起调降嘛？为什么唯独针对美国 AAA 等级公债进行调降呢？因为相对而言，美债相对于其他新兴市场，至少它还是保本型的债券啊。这主要来自于利息支出的压力。我们都很清楚，并不是所有新兴市场的利率调升幅度都像联准会500个基点来得如此之强劲。那也由于过去500个基点的高强度升息，导致了联准会现在在发行财政部的国债同时，必须负担高额的利息支出。好，现在你看前2年利率是零嘛，美国国债发行几乎不用还任何的利息，但现在你要还5%左右的利息，4%到5%。那这段时间对于财政部未来的还债能力就有非常大的压力了。为什么？因为美国现在利息支出占整体财政支出的比例就已经高达了20%，是比国防支出还要来得高。我们看一下图表，白色线呢是目前美国每年的国防支出，红色线是美国每年必须要付出国债的利息支出。那整体而言，大概在2000年到2022年当中啊，基本上整体的利息支出由于长年期的低利率，它是远远低于国防支出的，但是在今年正式的完全超越国防支出，所以美国现在付国债的利息居然比整体国防支出还要来得高，这个是我们感受到的压力。好，那现在问题来了，市场上针对美国公债的评级调降，如果从利率的水平来看，那美国公债被调降，因为利率的原因，那很多的公司债、很多的利率型产品，它都有可能倒债啊。照你的逻辑，美国国债都被调降了，那公司债、高收益债不是调降的幅度要更快吗？事实上，这个还是有一点落差值，原因是因为财政部必须以当下的利率来进行国债的发行，这是一个公理，但是公司就不一定。
公司它会选择在低利率的时候多发行一点债务，在高利率的时候少发行一点债务，以减轻自己的利息支出。我们从实证数据来观察，这张图表呢，红色线是过去几年美国的公司利息支出占总获利的占比，那么黑色线是联邦基准利率。那照来讲嘛，利率升高没多久啊，通常公司的利息支出比例就会大幅的攀升。从2006年的经验是如此，1999年的经验也是如此，2017到2018年的经验也是如此。但是这一轮非常有趣，你看到随着基准利率大幅的升高，但是公司利息占整体获利的支出占比却不断的下滑。这说明什么事情呢？真的大家没有那种需要被评级调降还不出钱的能力。为什么？因为多数的公司都不选择在高利率时期进行相关的债务借贷，大家都在2020年到2021年当时在低利率的环境同时进行了明显的债务利息锁定。换句话说，今年的评级调降会不会如同2011年奥巴马时期的债务上限所导致的评级调降所形成的股市跌幅？当时纳指100跌了1.3%，标普100跌了1.7%，罗素1000跌了1.8%，2000跌了30%。所以当时的跌幅会不会反映到现在的股票市场或者资本市场的重挫呢？我觉得难度有点高。投资人学聪明了。事实上，各位去观察，你看30年期房贷美国的利息利率水平呢，大概是7%。很多人说哇，7%，以前就3%到4%，现在翻了1倍到7%，那一定一堆人还不出房贷。老实说，这一种利润呢，我们必须从实质实证来做观察。事实上，美国目前房屋市场在房贷还款程度仍然十分健康。为什么？因为选择7%房贷的购房者啊，占美国总购房者啊，甚至连8%都不到，占比是极低无比啊！大家选择在3%、4%买房，升到6%、7%，谁要买房？所以房市才会进入到全面性的量缩交易嘛。这个是我们观察的要点。投资人在这几年是越来越聪明了。好，所以债券所引发的资产价格的冲击，我认为它只是一个短期股价的波动。我们真正要反映的是股价它实质上反映什么？有些人说股价要反映实体的消费 GDP 的表现，有些人说股价要反映财报。我个人认为股价反映财报才是最为真实不过的。为什么？因为股价的估值就来自于公司的获利水平有多少嘛。好，那现在问题来了，如果我们从花旗金旗指数来做一些佐证，我们来看一下图表。这张图表从2022年年底开始就不断的向上，虽然有适度的乖离回调，但是不断在向上。那花旗金旗指数啊，它是在衡量市场的财报和原本预期当中实质的落差，也就是即便你考试只考了30分，但是因为我对你的预期只有20分，那你照样会照涨不误。那如果我对你的预期很高啊，有100分，虽然你考了98分，那的确也很亮丽，但是我还是要下调对于你的评级。它是一个预期动量指标。那从花旗指标2022年底开始不断的向上，就足以说明市场对于财报大多数都是以超乎预期居多，也就是财报的确是越开越好，越来越没有比想象中来的糟。它不一定是真的在获利，但是它亏损的幅度会比我们想象中还要减轻许多。我们从标普500指数的 EPS 来进行回测，会发现啊，市场如果用230块的标普500指数的 EPS 配上20倍本益比4600亿，大概是今年的高点。可是随着最近财报陆续开出之后啊 ，EPS 开始有陆续调升的迹象存在。如果我们给它一个20倍或者22倍，因为随着 EPS 上行，通常市场会给予更高的本益比估值，那么往5000点来迈进就不是太大的问题哦。那当然这有个前提，就是我们至少要确定2季度就是整体财报的低点。而现在从实质，不管是从获利层面还是从营收层面，标普500指数的获利层面都已经衰退度过，所以简单来做观察，财报的衰退已经结束了。那有些人说，可是消费的衰退不是才刚刚开始吗？虽然2季度 GDP 还有2.4%的季增幅，3、4季度不一定啊。的确，我们讲的消费衰退哦，讲的是 GDP。你说 GDP 为什么不影响股市，是财报影响股市呢？第一 ，GDP 落后整体财报反应；第二点呢 ，GDP 反应有70%是属于消费的权重，只有30%是属于财报的权重。所以过去可能财报很差，你也没办法影响到 GDP， 这是权值比重的结果。那第二点，消费真的有差的离谱吗？我们从最近所公布的就业数据来做观察，科技业裁员裁的多不多？裁的非常多，但是科技业裁员人数仍然远远低于美国服务业的招募人数。美国目前职位空缺数有958万人，失业人
人口数是600万人，平均而言大概还有1.6倍左右的比值。一个失业者有1.6份工作可以进行媒合。那加上最近的非农就业数据公布出来了，虽然没有如市场预期来的亮丽哦，可是失业率是多少？3.5%，一样是历史新低，对吧？最近我们可以观察到，在疫情以后啊，全球大规模的退休潮、移民法案的限制，由于疫情所导致的死亡人口或者长新冠的问题哦，都导致了大量人力移开劳动力市场，使得市场极度缺工。白领虽然在裁员，蓝领却在大幅的缺工当中。这个就是目前消费无法进入到深度衰退的原因。毕竟还有一份工作，就算通膨高了点，柴米油盐酱醋茶该花还是会花吧，就消费就不见得会进入到高速紧缩的格局。所以今天我们可以观察到，随着债券评级的调降，的确对于股市有一点侵扰，股票价格利多进出也会对于股票资产、风险资产有所回调，但这都是涨高之后会发生的自然迹象。我们反倒要关心的事情是，财报的衰退如果已经结束了，消费衰退真的会来吗？还是它不会来呢？或者不管它来不来，它都不可能是深度衰退呢？我反倒会更加相信它难以是深度衰退。好，所以整个景气的拐点它已经出现了。那很多人说啊，那完蛋了，那下一次部件按照周期投资的逻辑，我要等下一轮衰退来了，并不是这个逻辑啦。原因是因为我们现在在一个复苏格局，或者衰退刚进入到复苏格局所进行的资产的建仓，它总比你在繁荣格局还要好得多。目前虽然整个景气拐点出现，但是市场的风险意识是非常高的。换句话说，市场大多数人其实目前是蛮怕的哦。你也可以观察到，最近有大量资金重新的从股市回流到货币型基金市场当中。多数人对于 AI 概念股抱持着迟疑，对于认为 AI 始终是一场泡沫。当然啊，我们可以观察到 AI 很有可能它是一个短期题材的炒作，但是呢，它不改变整个多头的惯性，因为少了 AI， 总会有新的题材来进行轮动。而事实证明，真的美国股市除了那几只股票，大多数股票都没涨，目前并不是进入到全面性的追价行情，多数人还在观望，还在看，还在等景气好，还在等新一轮的回调。而多数人在半信半疑中的态度当中，股市就会持续的成长。多数人进入到全面乐观，进入到全面性的追价的时候，才是一个股票乖离的大幅的回调点，值得投资朋友多做一些留意和参考。如果喜欢我们节目，就帮我们订阅、按赞、加分享，我们就下一期财经号角再相见，拜拜。